这台海尔洗衣机打开电源之后，它显示一个 FC， 然后不工作，并且有报警声。那它什么问题呢？今天我们一起来维修它。维修这样的故障，我们首先需要打开的是这个洗衣机的后盖。我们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通过观察发现，这台洗衣机它是一个变频直驱电机，这个下边这个白色的是电机，旁边有一个驱动板啊。那这种问题 FC 它是一个通讯故障。那首先我们需要检查的是这个上边的控制板有没有给下边的驱动板供电。那它们的接插连接件就在这个袋子里边。我们打开袋子发现这里边它是有4个插口。通过观察，它其实是有2个是驱动板到电机上面的，因为是电机线和霍尔传感器线。另外2个就是从上面控制板到下边这个驱动板的，就这2个，其中有2根线的和一个4根线的。那么2根线的其实就是从上面驱动板到从上面控制板到下边驱动板它的一个电源输入线。那这种问题我们第一步就要检查有没有电来到这个驱动板。现在我们把外云表给它调到交流档位，然后把这个表笔插到这个插件上面，到上面打开洗衣机的电源，按下启动键。结果发现这个地方电源没有。那这种情况大部分就是上面控制板的问题。那怎么办？现在就需要打开上面这个搭盖了。打开之后可以看到它这个是2块电路板控制的，前边面板是显示板，旁边这个是电源控制板。那我们首先来到这个电源控制板，再次复查一下，看这个地方输出它有没有电源。结果经过检测，刚才那个红蓝线在这里出口地方依旧没有电源。那很显然就是这个控制板出了问题。经过我观察，发现这个上边有一个电容有点异常，那是不是它坏了呢？因为这个电源板后边是塑封的，不好拆。那么先拿个尖口钳把这个电容给它拆下来，强拆。结果拿下来之后发现这个角已经锈淡了掉在这个电路板上面，很显然它是生锈了。那这个问题有可能就是这个电容的问题。那这个电路板它后边是塑封的，那我们必须要先给它开个口，用这种小锯片在这个对准电容的地方给它开一个释放口出来。开好之后，我们用这个螺丝刀把它个中间撬起来，然后把这个防水胶也给它清理干净。那就可以看到这个里边就是咱们电容的2个角位。这样的电容到处都有拿一个以前的电路板从上面给它拆一个，拆下来看一下它是470微反25伏的。这个旧板上面的引脚还在上边给它清理一下。清理之后装新的时候不要装反了，它的那边电容它是正负极的这个电路板上带阴影的一边是负极，加点焊锡给它焊好，这样就可以先给它装回去，然后先通电试一下看它能不能行。还是把外云表这个表笔插到咱们那个红蓝线上边然后打开前面的电源，再来看外云表，发现已经有220多伏的这个电压了。这个时候桶里面电机也开始转了，它现在是一个称重模式，那说明这个洗衣机应该是修好了。但是这种情况我们还需要把电路板刚维修的地方给它打一点胶，做一下防水处理。等胶干了之后，我们把这个机子给它安装好，就算维修完成了。